这位传奇收藏家的互保故事，一件青花瓷蕴含的深刻寓意。青花一把连文大盘，带你领略明青花之美。 好，观众朋友，欢迎收看《国宝档案》。朱元璋是明代开国皇帝，他早年出身贫寒，曾经当过和尚，因为他亲身经历过贪官污吏给底层百姓带来的诸多苦难，所以呢，他当上皇帝以后采用铁腕政策惩治腐败。今天我要为您介绍的一件明代青花瓷盘，就与朱元璋反腐有关。 在中国江苏省金坛博物馆收藏有一件明代青花一把莲纹大盘，它高6.5厘米，口径34厘米。大盘内壁是由牡丹缠枝纹样，内口沿是海浪纹，外口沿是祥云纹。大盘中心画有莲花、莲蓬、茨菇等水生植物，用丝绸带扎成一束，上下散开。上部花叶似迎风翩翩起舞，荷香馥郁沁人，下部根须在水波里轻轻荡漾，形态婀娜多姿。这种纹饰称为一把莲，也叫一束莲。 整件大盘青花色彩，浓淡相宜，笔触流畅生动，犹如一幅构思巧妙、高雅秀逸的赏荷图。素雅宜人的青花瓷，在中国元代时就已天下闻名。青花瓷用单一的青料，通过浓淡深浅的变化，描绘世间万物。 这与中国水墨画墨分五色的效果有异曲同工之妙。烧制青花瓷所用的青料，直产自西域，因此在元代青花瓷就已经价值连城。到了明代时，青花瓷进一步发展，胎釉更加精细润泽。 这件一把莲纹大盘是明永乐年间由江西景德镇窑烧造的，景德镇有瓷都之称，在明代近300年时间内，景德镇瓷器烧造技艺达到了历史的巅峰期。这件一把莲纹大盘釉面莹润，青花翠蓝，青花色调浓艳。 口沿青花有晕散现象，都体现出使用进口青料烧制产生的效果。器型风格具有明代永乐青花瓷自然豪迈的典型气韵。莲花被古代文人誉为花中君子，在历代瓷器上啊都不难找到绽放的莲花。 但是，一把莲的图案呢，在明代因为皇帝的大力推崇而成为明代典型图案之一。这其中的缘由还要从朱元璋铁腕反腐说起。据史书记载，洪武元年，即公元1368年，朱元璋登上皇帝宝座后，他告诫朝中百官。 天下初定，百姓财力困乏，犹如刚会飞的鸟，刚栽上的树，万不可拔羽毛，动树根。只有廉吏才能严格约束自己，爱护百姓；贪吏则必然肥己害民，请你们引以为戒。 朱元璋利用各种方式提醒大臣们要廉洁自律。在众多青花瓷图案中，朱元璋对一把莲纹极为偏爱，这与一把莲丰富的寓意有关。
予读爱莲之出淤泥而不染，濯清涟而不妖。这是北宋周敦颐的《爱莲说》中的名句，这篇文学名作千古流传。出淤泥而不染的荷花不再只是一种普通的花卉植物，人们把它看作是不与世俗同流合污这种高尚品质的象征，成为古代文人追求的崇高的人格境界。朱元璋对一把莲的图案十分推崇，因为一把莲包含了莲花、莲蓬、茨菇、红蓼、香蒲等水生植物，它们各具有寓意。清莲与清莲谐音，象征清莲为人。茨菇是一种水生植物，它的叶形很锋利，但不伤手，寓意品行端正。红蓼是一种野花，中国有句成语叫卧薪尝胆，说的是春秋时期越王勾践为了完成复仇大业，每日尝苦胆，困了用蓼花刺激眼睛，激励自己发奋的历史典故。卧薪尝胆的薪说的就是蓼花，后人用蓼的图案寓意君子不忘其本。而香蒲，也就是人们常说的蒲草，它可以用来编织席子，古人用它寓意君子的生活简朴。自明代开始，朱元璋便授意烧制一把莲题材的器物，用来奖赏那些勤奋廉洁的大臣，借一把莲的寓意褒奖清官廉吏，赞赏他们品德高尚，像一把莲一样集多种美德于一身。清淡优雅的青花瓷上绽放的一把莲，更显花中君子的高雅，也受到文人士大夫们的喜爱。后来到了明永乐时期，永乐皇帝也延续了这一传统。这件青花一把莲纹大盘就是这一时期的代表作。专家说，这件大盘没有使用的痕迹，应该从烧造之初就是专门用来陈设用的瓷器。明代是青花瓷发展的一个高峰期，这件一把莲纹大盘呢，不仅堪称完美，而且保存极为完好。那么它是如何被金坛博物馆收藏的呢？这还要从1987年的一次特殊的捐赠说起。1987年的一天，江苏省金坛县政府的工作人员接到了一个电话，对方称一位重病在床的老人想把所藏文物捐赠给家乡金坛。照片中的这位老人名叫张绿军。1987年，就是这位身患癌症的老人决定将自己收藏了半个多世纪的136件珍贵文物无偿捐献给金坛博物馆。张绿军1901年生于金坛，是著名的银行家、文物收藏家和鉴赏家。他爱收藏，一生节俭，结识了很多大家，收藏了很多文物。张绿军在86年，就是87年之前，他已经身患癌症。在他去世前，他一个最大的心愿就是把这批文物捐赠给家乡。他有六个子女，一件都没有拿，你看，全部捐赠给了家乡。1987年12月30日，在接受捐赠文物仪式上，张绿军先生郑重签下自己的名字，并亲手递交了捐赠文物清册。2个月后的2月3日，张绿军先生在上海病故，终年88岁。张绿军先生捐赠的文物精品包括瓷器、佛像、青铜器、书法、绘画等，其中尤其以瓷器最为精美，包括青花一把莲纹大盘在内的5件明代瓷器均为国家一级文物。
这件明永乐青花缠枝林口花卉大盘比青花一把莲纹大盘还大一圈，整个大盘形如盛开的莲花，盘内外壁上均绘12朵均匀排列的折枝花卉纹，盘心以5朵盛开的四季花卉组成一组缠枝花卉图案，整件瓷器的图案十分清晰，画技高超，纹饰构图满而不乱，是明永乐时期景德镇瓷器的代表作。青花瓷素雅的风格深受文人喜爱，岁寒三友也是经典题材之一。这件青花岁寒三友盘是明宣德年间烧造的，盘中心以写实的笔法绘松竹梅图案，颇有中国传统水墨画风格。古代文人常用松树象征长青不老，竹子象征君子，梅花象征坚贞的气节，这3种植物都以不畏严寒而著称，故名岁寒三友。图中松针圆如扇面，梅瓣简单明了，竹叶尖长伸展，纹饰写实工整，是明宣德青花瓷的典型风格。张吕君捐赠的瓷器除了明代早期永乐宣德年间的青花瓷，还有明代中期的作品，比如烧造于明成化年间的西番莲盘，它高4.5厘米，口径23.6厘米，盘内的主题图案就是所谓的西番莲，清丽淡雅的青花色调衬以洁白温润的胎釉和精致的图案，使整件西番莲盘清新脱俗。这是烧造于明正德年间的青花阿拉伯纹盘，口径15.6厘米，盘内是缠枝和寓意吉祥的阿拉伯纹，外底青花双圈内书大明正德年制青花楷书款，造型小巧雅致，轻巧俊秀，装饰简洁明朗。这些淡雅清新的青花瓷疏朗秀丽，笔意自然流畅，是中国明代青花瓷黄金时代的杰作，展现出青花瓷独特的华贵之美。千百年来，莲花以它美丽的花形、芬芳的气质和一尘不染的高洁品德，深受世人的喜爱。一把莲纹图案与高雅清丽的青花瓷相得益彰，犹如一幅画在瓷器上的水墨画，让我们领略到青花瓷特有的艺术魅力。好，感谢您和我一起穿越历史，感受国宝，分享文明。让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。